这马虎一会越没掉上，你看这小腮帮这个肉第一个住着，师傅你慢点。哎呀，要一慢的话实在太重了。哎，小伙子，你这越没掉着，那个小耳钉还不闹了？哎呦，勾的可不轻哈，这还有三个肉的，可要你得注意安全。上次钓鱼把耳朵勾住了也没拿下来，你还别说，时间长了还真成小耳钉了，看起来还倒是怪潇洒省事。哎呀，这一不留神，这小鱼钩，哎，鱼没丢着，把我还勾着了，这样可麻烦了，还勾得怪事。哎，这一天没钓着鱼，出来吧。哎呦，完了！哎呀，这个鱼说来咱就来的，可了不得，这走真快的。哎呀，对不上，这鱼可不小，幸好我先把它放下了。这条鱼上是背钓，哎呦，哎呀，快拉吧！